这鸡汤哈，这鸡汤哈。这叶红你吃剩下些个？对。我吃1块，吃2块。叶红，反正你吃了，我吃的不少啊。把个猪配了吧。我给他把这叶子没火的知道吧？也混没事。你肚子不难受吗？不难受，这个没了口，就是哪里。你上次这样不长。哎呀，家里还没事儿，擦肚。然后你看吃肚难受，叶红这个吃肚子难受，难受了不就有做了好嘛了。你再倒上。啊？你就说让他再倒上。我家里边叶子没火事，你知道。你吃点东西呢？没热好，叶子火尿风看这样的，它热好就没事。这你长了好几个月了。一会儿我给你拿好大的头。那你要我的疼呀？不是，人家这可能不但没热好的玩意儿。时间长了，别吃了。你吃肚子难受的，也或者这个疼的这个难受的坐那边坐到直脖子。好了，然后你那就好。嗨呢，它不热，你放冰箱里，它时间长不行，这玩意儿一个肉这玩意儿。不要了，大姐了。我叫你把肚子吃毁了，你往哪去了哈？你到了吧？啊，热不嘛？这是怎么吃的啊？你不吃了还干嘛？还舍不得？在里边，这火呢有火，就没事儿。你吃会儿你这里没这头啊？没来，我没吃了，你找着都没我了都。你吃凉的？凉不凉？光油热了，他说打着我这上来了。你不咋凉，所以没热口。那你在肚子再难受点没关系。吃就红火，这也能调的，能就红火是吧？这锅你按熏的能黑，啊啊，就拿手一抓，手还能黑，是怎么回事呢？是吧？不大吃，不能啊。不是，早先可不让理，没调好啊，是怎么着？没事，让他调上。对，你这锅上可黑了，你上边就跟下边差多好。应该是发烂出来好的，是吧？哎呀，得冷蓝的那种，不是红火头。吃饭啦？4个菜儿。那啥？拿回来我吃的，对吧？这是你的，你确定吃它？我吃它，我吃过了，没事儿。你看啥？挠着。吃吧。哦。老杨，都吃，光你个吃。最后一个粽子，你都不吃粽子是吧？应该怎么说呢？买好了。我是。黄瓜吃不了。本来没吃黄瓜哈。还吃黄瓜。那俩什么时候回来？过来看看去。哎呀。啊，后来回来吧。回来我看看问一下。会吗？回来回去不看看。换这儿呀。他不是这样吃法。我吃一个粽子功夫，你都吃了了，太多吧？啊，多了，拿不出来。你吃太多，还吃的快。是吧？俺这半盘子，还没看到，那老人没有了，你看看。能吃上快。没有。
你感觉瘦了点儿的。嗯。